那些被舞伴掌控的明星有多疯狂，薛之谦演唱时被美女舞伴互相争夺。想好好演出真的太难了，魏晨正经的演唱时，美女舞伴的动作把他笑到表情狰狞。我的妈呀，我的妈呀，多少有点疯狂了呀，林宇春的歌词差点让自己受伤。爱我的青春像这一下估计被吓得不轻吧，而黄子韬和谢娜同框唱歌时，旁边的舞伴属实有点抢镜。而周深直接是被舞伴抬起来走位。果然是有点意思啊。